会坏球连发哦。嗯，走了，好球，好长传，接球再传本垒是 out。想要用双盗垒的方式，但是呢，池恩琪冲出来拦截，然后呢，直接传给捕手，在本垒之前呢，成功的触杀掉了陈子豪，对，但是这个在本垒的攻防呢，让裴峰呢身体有一点点不太舒服哦。刚刚的碰撞啊，有撞到脸颊，要传播辅助判决。哇，这一球接得太漂亮了，提前落地，但也没有影响到触杀的时间，很清楚了。而且单手接球还把球给保护好啊。嗯，主要是陈子豪的手哦，在滑动间他的手去接触到了裴峰的脸。嗯，因为他是有重量跟冲量的，他有速度的。哇，这一种碰撞啊，很常把球给撞出来啊。嗯，好，本垒是出局，那第三出局呢，在本垒也就结束了这个半局，中信的攻势2-0领先的还是中信。